亚旭电子厂的疫情，桃园乡郑文灿说，连同亚旭在内，共30家厂商全面停工，扩大裁减，而且是要3次裁减都是阴性，确定没有潜在病例之后，报请桃园市府还有指挥中心的同意之后才可以复工。所以看来原定周一要复工，这短时间内不太可能。远雄自由贸易港区持续扩大裁减，除了爆发群聚的亚旭电子厂停工，全面彻底大清销，其他还有29家厂商，共1722人要进行裁减。桃园亚旭电脑厂的群聚案持续扩大，您可以看到现在在远雄自贸港区这一边，其实很多厂商今天都是预防性的停工一天，而且呢，他们现在的整个公司呢，外头是这个铁门直接拉下来，透过另外一个镜头也马上带大家来看到，其实现在呢，整个员工平常都会来到了这个。超商现在也是大门深锁紧闭，都没有营业。那有被通知说要裁减吗？没有，没有在那里面，我们不是在这个方里面的。我们如果有接触，可能会。桃园市府说，整个嘉职园区都应该列为红区，确定能够安全营运才可以复工。雇用50个人以上的事业单位要进行移工快筛，那由劳动局协助各企业要完成移工快筛。目前大园区设置2个裁剪站，芦竹也有一个。移工出入频繁的桃园火车站也会再增设裁剪站。劳动部也将跟经济部合作，要求聘雇移工超过50人的企业跟工厂全面快筛。移工50人以上，企业大概有1200家，那桃竹苗地区有484家。亚旭电子厂疫情延烧，就怕又出现新的确诊个案。桃园市长郑文灿说，30家厂商停工，要经过3次裁检阴性后，确定没有潜在病例，取得市府跟指挥中心同意后才可以复工。看来原本预计周一想要复工，恐怕还有困难。记者吴振宇、李素瑜 SNG 小组桃园报道。